想要一辆车吗？来，今天爸爸给你送你一辆。好，爸，这车，来挑一辆，看看哪辆好。爸，啊，这辆车好像有点破呀。老板，来，老板，大姐来看车啊！年轻人就得选一辆二手车，是不是？是啊，选好哪辆了？你觉得你给推荐一下哪辆车好？我觉得你儿子挺适合这辆的，但是这辆车有点破呀，你看。这叫学不来，这看着不挺好的吗？你看，行吗，儿子？你喜欢吗？有点破呀，喜欢的。年轻人有一辆二手车已经不错了。是，我年轻的时候开的还悠久。对，都是。凑合开吧。看好了就付钱吧，先生。多少钱这车？这车2000。2000，走，来，下来给我开发票。好嘞，来，走。2000能便宜点吗？不能再便宜了，先生。车呀！你是谁啊？他的声音系统坏了，我们是机车人，停。我们是机车人，我是铁皮，他是大黄蜂。孩子你好，我们来自另外一个星球，我们叫汽车人，他是大黄蜂，这是铁皮，我是擎天柱。擎天柱还长胡子呢，擎天柱也有岁数了。变形消灭机器人，霸天虎来了。飞鹤乳业邀你收看下集精彩。爱笑迎来了汽车人的光临，我们是汽车人，我是铁皮，他是大黄蜂。孩子你好，我们来自另外一个星球，我们叫汽车人，他是大黄蜂，这是铁皮，我是擎天柱。可是怎么也没想到霸天虎也来了。变形消灭机器人，霸天虎来了。真是冤家路窄，一场激战是避免不了了。这场争斗双方会亮出什么样的高端武器呢？汽车人和我们是汽车人，我是铁皮，他是大黄蜂。孩子你好，我们来自另外一个星球，我们叫汽车人，他是大黄蜂，这是铁皮，我是擎天柱。擎天柱还长胡子呢，擎天柱也有岁数了。变形消灭机器人，霸天虎来了。从此我们就在地球扎根，变回汽车人。
了。